昨天晚上没得下大雪，我老婆叫我今天请假休息一天，但是闹钟一响，立马起床，该上班上班，该加班加班，每天重复一样的工作，说白了，只是为了讨口生活而已。其实我们大家想象的那么坚强，全靠自己咬牙坚持。成年人的世界哪有容易2个字？毕竟那么大家人靠我去赚钱养活，现在就把澡洗了，回家就整点暖和点的吃。有门都没关，今天汽车才热乎。今天滑雪啊，零下几度，我就买个菜都冷得着不住。你要把你这件烂棉也穿起，我给你买件衣服，你硬是就穿不得你一天。哎呀，冬季的也不冷，我家有人说话等到过年才穿，你买菜买些啥子嘛？自己看。伢儿，你还吃饭饭没？爸爸去站弄去。伢儿快下来了，爸爸去洗菜菜弄饭饭吃。哎，快下来，爸弄饭饭啊，快去说过。你当真要回去了买菜买烂点了？你要回去了，你忙多生意咋子嘛？先把这头肉斩洗干净。哎，这水都有点讲熟，肉洗干净了，来切起。先把番茄切起。现在我们把肉斩切起来，把这肉来切成厚厚的薄片。肉切好了，蘸腌剂，加入盐、味精几斤，再点花椒面。直接上手抓，再来点湿淀粉，给它抓匀。所有食材准备就绪，直接上锅开整。锅中加熟猪油，加入姜、葱，然后青花椒，把番茄打进来。番茄炒出番茄汁，锅中加水，加入盐、鸡精、味精，把它平锅打进来。平锅煮断生，把肉片下起来。好，出锅喽！快点，吃饭喽！弟弟吃，哥哥吃肉没？来，你喝汤看看一不？这汤爱得很，先喝的汤热乎热乎。啊？可以。烫啊不烫啊就不好吃了。大鱼放蒸呀！这天黑吃点能有，要多吃点热乎的，是吧？把你羽绒服你把它穿行嘛，硬是穿不得。哎，我晓得嘛。要蘑菇啊，汤汤好喝不？好喝得很啊，安逸哈。我没说你是马屁精，你自己说你是我马屁精。你的情商有点高嘛，你要会拍人马屁哈。马屁。啥子是马屁？你晓得？我就是说这个话好听啊。对。你儿的话情商比你那个。那不是你的传承吗？